一足球俱乐部94年改制，对吧？老百姓你们知道吗？八一足球队后来只有八一足球队吗？是一个军人，我们也参加职业联赛，那你不能叫八一足球队啊，对吧？八一解放大队你参加职业联赛不行啊，解放军所谓的，但是我们要打，我们是甲 A 里面的一支啊。当年那怎么办？就成立了八一足球俱乐部。谁是第一任董事长？谁是那个啊？杨海岩。那杨海岩是谁？是杨德忠的儿子，你们知道了吧？就是，那就是，这是真正能让，但是人家玩了一年多两年不玩，对吧？直接弄完人，他是本来是三九备胎准备，但是玩就没用，对吧？人家贺晓明、杨海岩这些人，总政的，对吧？给上完了，人家开始，哎，八一足球俱乐部，对吧？有了我们的第一任的董事长，那就是杨海岩啊，那都是给我前妻给我车呀什么，他们是在劳动公园办公啊，告诉陈毅拿走开去吧。是吧？小学生拿了一个，是吧？类似这些车就有一辆啊。最早我见的第一辆所谓的大 G， 那个就是奔驰的那种吉普，九五九六年，人家就开这样的车了。你们见过？